是它投放洗剂的地方，这一个灰色盒子它是智慧投放盒，就是它自己会侦测你的衣服多重，它自己会投洗剂。这两个是手动的，这一个是自动的。自动这个翻起来，把洗剂添到它8、9成满就好。对啊，然后这一个是放柔软巾的，这个是放洗衣精的。滚筒洗衣机的洗衣精不要去加太多。你如果以前习惯用整杯的话，这个半杯就好。这个可以拔出来洗，按着就拿出来了。这都是卡扣式的，你到时候是整个这样翻起来就好。它放进去的话，也是直接推进去就好。好。然后这是电源开关，打开之后会显示在这里，就是我们手腕棉码，上面有中心对照表。选完之后，打开之后直接按启动就好。启动之后，它为什么会这样子闪烁，你知道吗？因为你的这个投放盒里面，它没有加入洗剂，所以它会闪烁。如果今天你不想用这个智慧投放盒的功能的话，重新开机，我再教你一次。打开了之后，把这个按掉就好，这样子就是手动投入。对，这个灯在的话，就是代表它是自动投入。对，然后你今天选完行程之后按启动就好。衣服丢完就按启动。丢完衣服丢完之后按启动，它启动之后它的门会上锁，会显示白色的锁头。这时候你们就不要去拉门。要加衣服的话，这个按键按着，等它解锁了，我们再拉门加衣服。对，这些数字代表行程，就是它自己的行程。要洗衣服的话，洗清脱烘都有的话，就迷你洗脱烘，它也有单独烘干，然后它有潮洗净，如果桶潮脏的话，就转到16就好。大家记得去买一些潮洗粉回来投。你想要洗清脱烘都有的话，你可以转到第10，就是这是1个小时的快洗快烘。如果你是标准要加的话，直接朝这里按，小姐这里。好。它这个显示出来是它的分钟数，这个1、2、3是电脑设定，最上面这一个是自己设定，对，最多到4个小时，选完之后直接按启动就好。好。